学一个舞步哈，我先背面教。1、2、3、4，学会没有？迈左腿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正面的迈左腿啊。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，这胳膊就跟走路一样，抬左脚的时候就跟走路一样啊。3、4，好，这是一个。好，再学一个就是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这是脚，多加上手呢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啊，连起来就是这样子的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明白了吗？好，那正面呢，就是1、2、3、4回来。现在是重心在2个脚上，还是按理说这个自然的就重心在这边了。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回来了，加上手，1、2、3、4，手先在这儿，出去，出去回来，出去回来，对吧？这样1、2、3、4，这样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基本上是这样子的。要熟悉以后就可以把整个舞练起来了。来，我们跟音乐走一遍哈，前后都走一遍。